世界在这一刻停了，我被城市的夜色渐渐吞没，忙碌的背后是什么？该不是另一种冷漠？小姐，你看了这么久，看够了没有？对不起，因为你实在是长得跟天君太像了，所以我才……没有了，我没有我哥那么英俊，我比不上他。嗯，他的确是很迷人。对了，还有多远呢？我的脚都酸死了。哦，就快到了，前面那个就是我的房子。你累了，我帮你去买个凉的。嗯，好。那麻烦你帮我先拿着，哦，小心不能洒出来哦。哦，这是我特地帮我妈炖的香菇鸡汤，她最喜欢喝的。我很快就回来啊。哎，小心啊！我很快就回来啊。妈，今天你的胃口真好。哦，谢谢。我看，你过几天就可以出院了。哎呀。有你这么乖的友好囝，这么小心给我照顾，啊，未好嘛就爱好啊。林小姐，麻烦你了，让你安尼走这么远来看我。没关系，只要看到伯母没事，再远都值得。啊，真对不起，是我不好，说我妈病得这么严重，让你走一趟，因为我妈太想我哥，我又想不出什么方法，所以才这么做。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没事，我一点都没有怪你的意思啊。阮千金哦，实在真有眼光啦。伊他回来的时候，常常提起林小姐你啊，啊说是认识了一个有钱人家的小姐，对她很好，很照顾啊。伊嘛讲要带你回来给我看，也不过吼，你真无闲啦，常常要出差出国，代志真无闲啦。结果就一天拖过一天，啊，到今天才让我看到的。对，他跟我提过要回来的，本来都准备好要回来看您，只是凑巧临时有事给错过了。伯母，真不好意思，到现在才来看您。哎呦，没有关系的，还能在我活着的时候看到你，我就很满足的。伯母，你不要这么说。你一定会长命百岁的，没事的。对对对对，妈，你一定会寿比南山，福如东海。我知道啦，看咱几家伙啊团圆哦，我嘛舍不得走。哎，对啊，啊，曾经
伊那无甲你斗阵转来啊。而他本来要回来的，只是一时走不开，他又担心您，所以才叫我先回来看看您。不过现在看您没事，我也好告诉他，让他别操心。哎，对对对，事也较要紧啦吼。伊无转来哦，无关系啦。啊，你来嘛是同款啊，我嘛真欢喜呢。对啊，我妈很久没有这么开心了。只要我妈心情一好的话，她的病就会好得快。林小姐，希望你能够在这边多留一会儿，让我妈的病快点康复吧。哎，对啦，啊，都来呀吼，都加大几工啊，哈，吼，我嘛有真侪话要甲你讲呢。安怎？你带袂惯习哦，啊，但带袂惯习吼，我嘛唔敢甲你勉强啦。啊，只是希望吼，你能在这里吼，多陪我几天呐。哦，不不不，我不是住不习惯，只是怕麻烦你们了。哎呦，一点都不麻烦呐，我高兴都来不及了，怎么会麻烦呢？我叫婉金哦，马上回去准备。啊，你能留多久就留多久哈。好，我马上去买需要的东西，你坐一会儿。安尼好啦，哈，谢谢伯母，不要客气嘛，哈。这些资料整理一下，下午开会要用。哦。哎，别做了，有个新的任务让你做，看你做不做得来。谢谢主任提拔。别谢我，提拔你的是总裁，他亲自下的命令。你去找他的秘书，他会告诉你的。谢谢。你好，我是于天君，听说总裁有新任务给我，要我来找你，不知道是什么事情。钥匙交给你了。姚小姐因为酒醉驾车，所以驾照被吊销三个月，这段时间你就做她的司机。姚小姐可是千金之躯，你要小心哦。别发呆啦，姚小姐在楼下等了呢，万一她大小姐脾气一来，你要是被炒鱿鱼就麻烦了。快去吧。谢谢。今天上班就迟到，要扣你薪水。你的电话呢？你不是有吗？我就是要你的。哎，干嘛？哎，别心疼，旧的不去，新的不来嘛。这给你，这支电话是全新的号码，除了我呢，没有人知道。你不用为了躲人一天到晚关机，很麻烦的。而且你是我的司机，必须要24小时随传随到，不可以让我找不到人，知道吗？哎，快上车，我跟人家约了。刘小姐，手伸出来。干嘛？手伸出来。谢谢你看得起我，但是这份工作我做不来。哎，给我站住！于天君，我叫我爸开除你。哎，奇怪了，你费了那么大的心血才能进来，那么快就不干了。就是因为我费了很大的心血，所以我的抱负很大。我的希望是学习更多，不是来这边当司机的。哈哈，原来是为了这件事。我跟你讲，这是我特别安排的。你不是说过你很喜欢斯丹吗？这样近水楼台，你每天都可以看到他，不好啊。总裁，当初我这句话只是开玩笑而已，我没有当真。我知道我自己的身份。
当初我进公司的时候，不是为了大小姐，而是真的要学习。你安排我到业务部当助理的时候，我真的以为你懂我要重新开始这个道理。我一直真的以为今天千里马终于碰上了伯乐，所以这段日子我很努力工作。但是你现在这个安排我不能接受。真的？如果你不把我调回业务部原来业务助理的位置的话，我只有辞职。我看了，你要考虑清楚，如果你辞职了，你过去的辛苦就白费了。如果你当私单的司机很好啊，三个月之后你需要什么职位我都可以给你，你就不要再干那个什么业务助理，领那么一点点的薪水，什么前途都没有。虽然只是当个业务部助理，但是一切凭我自己的本事，钱不多，但是我心安理得，有尊严。就算三个月后你让我坐副总裁的位置，我都不开心，因为大家会在我背后指指点点地说我吃软饭，靠裙带关系。如果没有尊严的话，你就算给我再多的钱，我宁可不要。哦，说得漂亮，不要裙带关系。好，难道你对思丹一点都不动心？大小姐那么漂亮，说不动心这是骗人的。但是我知道我自己是什么，所以我不愿意去想。老实说，我根本没想过。倒不如把这份心思放在工作上，还实际一点。对了，这里有一份是我这几个月在业务部所分析的报告，本来想交给你的，希望能够帮得上忙，可是现在显然不需要了。哎，干嘛？这个是我们公司的财产，不可以乱动。我看一下。做得不错，很用心。我看你对业务部的工作已经有心得了，那开车的事就算了吧。谢谢总裁，我先回业务部，我还有事。哎，等一下，我还没讲完呢。你在公司里面的职务啊，可能会有点调动，我可以把你升为特别助理。哎，你听我讲。因为有一笔土地我谈了很久，价钱没有办法谈得拢，我想有很大的杀价空间。它的总价应该是在6亿左右，不要超过太多。如果这件事你办好的话，马上就给你升职。我会尽力的。哎，天君啊，找你真难，古楼差点登报了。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？我雇立明出来混，要是连这点小事也办不到，我不是白混了吗？啊，我们到别的地方去吧。哎，别走得那么快嘛，比躲警察还要累啊，又没做亏心事，干嘛那么怕啊？我只是不希望别人知道太多我过去的事。哎，那你的意思是我连累你的？我没这个意思，你永远都是我的好兄弟。就是这好兄弟三个字把我累死了。你知不知道玉恒整天追着我要你，我说不知道他也不相信，就因为我是你的兄弟，所以我不可能不知道的嘛。哼，我太对不起你了。哎，不必跟我说对不起，应该跟玉恒说。你啊，你还真够狠心的，竟然能够彻底的了断。你知道吗？现在玉恒像行尸走肉一样，看得让人心酸。你知道我绝对不能够心软吗？否则的话没完没了，只好绝情。你对他绝情啊？他可是对你有情有义，一听到你妈生病他就马上跑回屏东看你妈。我妈生病？她生什么病？她怎么了？哎，别紧张，你妈现在没事了。玉恒已经打过电话给我，你妈现在很好，因为你妈病刚好，而且她很喜欢玉恒，所以要玉恒多留在屏东一阵子陪陪她。等我妈好了之后，你就劝玉恒早点回来。哎，玉恒的付出你也很感动啊，想跟她重修就好。不是不希望他再跟我或我的家人扯上任何关系。哎，
你也太狠了吧！我都是为他好，他死心的话，才可以接受别人的感情啊。哦，也对也对，我帮你看着他好了。哎呦，他回台北的事包在我身上，有什么风吹草动啊，我再通知你好了。不对啊，怎么通知啊？哎哎哎哎哎，你不要走那么快嘛，等等我。哎哎，等等我。哎，你的手机已经好几天打不通了，你有必要我去公司找你？那怎么跟你联络啊？来来，手机电话给我。好吧，到我家我再给你。哎，我跟你说，绝对不能够让玉恒知道。哎，你放心了。好好，进到我家去。哇，好漂亮啊。哎，这都是真的吗？一转手那不就发了？喂喂喂，这里的东西我连烟灰缸都不会动。哎，你是疯了还是被什么附身啊？装好人装得那么彻底。哎，你是真的还是假的？你说呢？我就知道狗改不了吃屎，你哪会甘心去赚那么一点钱呢？啊，哎呦，好，走路也会踩到钻石啊。哇，还是真货哎，天君，你发了？哎，你不是去当牛郎吗？哎，帮我介绍，我也要去。你真无聊，我是这种人吗？那为什么你在那家公司只做个小职员，却能住这么大的地方？还有，这个房子是我老板让给我住的，这耳环呢是他女儿的。我就知道她是独生女，对不对？哎，上楼没有啊？哎，这种大小姐是很难追的，你要对她好一点，要跟她说一些好话，然后买礼物鲜花，没有女孩子不喜欢的。你呀，脑筋转不过来，这些招式不知道多少人对她用过都没用。对付女孩子只有这种方法，还有别的招数吗？当然有，这招叫做欲擒故纵。开始的时候故意不在意他，你越不在意他，他就越气，越气的话，慢慢慢慢的就掉进我的陷阱里面。可是万一把他惹毛了不理你，那你怎么办？所以不是成功就是失败，各有50%的机会，只有赌运气了。不过我一向运气都很好，他绝对会上钩的。还是你行，追女孩子有一套。是玉恒啊，怎么样，找到天君没有？还没找到，我已经托很多人去找了。快点啊。我知道，我已经很努力了。你是猪啊？不过是让你找个人，你办那么久还能做得了什么大事？对对对，我会继续找的，一有消息我就会通知你啊。哎，就这样，电话没电了啊。这个李明真是大白痴，一点用都没有。你刚刚在找我哥啊？你在这里很久了？大概从你说你是猪那个时候。我平常讲话不是这样的，那是因为……哦，没关系，人难免会生气的，你这样生气骂人算很好的了，换做其他人骂得更凶更难听。不过你骂人的声音蛮好听的。怎么不注意一点，形象全没了。你怎么了？找到我哥哥没有？哦，他出国了，过几天才回来。那他什么时候回来啊？哎，过几天嘛。别再问了，再问呢就来不及给伯母送晚餐了。哦，哦，妈，哇，你今天胃口特别好哎。嘿，啊，那是玉恒的手艺太好了，就好吃呢，阿瓜都改吃好玩呐。是啊，他今天在厨房煮菜的时候，我在院子里就闻到很香很香的味道了。如果大家不嫌弃的话，那我明天再多做一点。来，给我。好办，已经收到好啊啦。
啊，你做这顿饭够辛苦的。伯母，下床走动走动，可以帮助消化、哦。对、哎、对对对对对，妈，哦、你走走也好，慢慢的哦，哎、小心了。哦，可以啊，慢慢来，慢慢来啊、哦。小心，来，慢慢来。谁说哦，千金小姐一定是娇生惯养，脾气不好？我看你啊，就不会啊。滚起一干哦，他也不知道修了什么福啊，能有你这样的好媳妇啊！啊，不但家世好，人品好，手艺更好啊，更重要的是哦，一点价值都没有啦，滚钱金哦，啊，实在真有福气哦。伯母，我没有你想象中的那么完美。哎呦，林小姐，你在我的心目中吼、哦，是一百分的好媳妇哦。你看，这是我的船。哇，这就是你工作的地方啊？是啊，这是我的世界。虽然我没有我哥哥那么有本事，但是这就是我的全部。哇，这个地方好漂亮哦。是啊，这个啊，在城市很难看得到。是啊，到处都是高楼大厦，抬头一看，只能看到一点点的天，连天空啊，都被割成一小块一小块的。对啊，其实你们蛮可怜的。哎，你在做什么啊？哦，我要弄好这个渔网，我好久没有出海了，明天我要出海。出海？当然了，我是个渔夫，哎，当然要出海了，不然的话我跟我妈吃什么？哎，那以前天君也出海吗？对啊，从小我和我哥哥跟我爸爸出海，后来他就不肯上船了。哦，我从来都没有出过海，只下过海。啊，什么啊？啊，没事，明天我可以跟你一起出海吗？可以啊，可是你会不习惯的，船会晃来晃去，你会不舒服的。我不怕，再大的风雨我都经历过，我就不信我没办法克服。你也需要一个帮手啊，不是吗？让我去嘛，我一定没事的，就让我去嘛。那好吧。你不要紧吧？你先过来坐一下，来，慢慢来，来，慢慢的，坐下。哎，你看吧，我就说你不习惯吧。我说过，我是来帮你的，不是来给你找麻烦的。可是，我看你不行了。没事。那你先休息一下，我自己弄就好了。不会了，很可爱啊。哎，走了。啊。哎，阿才。哎，今天大丰收啊。哎，是啊，今天不错啊，鱼都自己跳进来，不补都不行呢。才哥就爱开玩笑。哎，万金啊，好久不见了，最近你妈妈身体好不好啊？
好多了，快出院了。啊，没事就好了。哎，对了，过几天呢，我们好好的喝两杯，好不好？好啊。哦，不过酒不要喝太多。阿才，你喝太多酒了。啊、对大家好，万金说的不错了。年轻人呢，不要喝酒，难怪万金是我们鱼市的模范生呢。哦，原来你是模范生。没有了，他乱讲的。好了好了、哎，那我们酒就少喝一点的。好，走了啊，我们走了。哎，顺嫂啊，说的最实在了，我没有骗你哦。他是我们的乖宝宝模范生呢、哦，你好福气哦，选到他哎。哎，顺嫂，他不是我女朋友，他是我哥哥千金的女朋友。什么时代了，你怎么还用手洗衣服啊？我妈说洗衣机洗衣服不干净，而且、啊、还要花电跟水，不用手洗的话她穿得不习惯。要是我就真的没办法，我觉得衣服啊还是丢进洗衣机洗比较方便。哦，那我帮你洗好了，反正我习惯。哎，不用了，我自己洗就好了。洗衣粉伤手，我常捕鱼手都变粗了，没关系，让我来吧。哎，真的不用了。没关系了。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啊、我就说我自己洗嘛。啊，没关系，大件的会太累，我帮你洗好了，小件的你自己洗就行光吃饭不配点菜，那怎么行呢？谢谢。对了，那个顺嫂，她怎么一提起你哥，反应就那么激烈？天君真的那么差吗？不，我哥哥很好，你不要听顺嫂她乱讲。这我当然知道。还是说，天君曾经得罪过他？不是，乡下人都是这样子的，他看到每个小孩都往外面跑，他们感觉他们不照顾父母。不守业，他们感觉很难过，很埋怨，都认为去台北就是不孝顺，不照顾父母。不止顺嫂的孩子，还有很多小孩都是这样子往外面跑，所以顺嫂她不太喜欢我哥哥，就是这样。哦，嗯，原来是这样。哎呀，不过这也难怪，现在的年轻人怎么还会愿意留在这里做这么辛苦的工作？哎，对了，你为什么留在这里？其实是我妈舍不得离开这儿，我又没有念过什么书，什么都不会，只会捕鱼，不像我哥哥那么有本事，可以赚很多钱，全世界都可以去。哼，我想我大概一辈子都要待在这里了。这也没什么不好啊，你看这里有你喜欢的工作，而且每个人都喜欢你，你过得很真实很幸福，那就够了，你还想怎么样？台北太繁华了，常常会让人迷失自己，看不清楚自己。这人与人之间呢，太虚伪了，根本就没有真心。对呀，虽然整个城市让人感觉非常的热闹，但是却很空虚。我相信那种生活一点都不适合你。也对。
哦，对了，你跟我哥什么时候会结婚？到时候我一定到台北去喝你们的喜酒。结婚？应该不会没有打算吧？有啊，当然有啊。你知道你哥他太忙，我也忙啊，所以我们没时间。不过如果我们选好日子，一定会告诉你们，一定会的。再凉了，快吃。哦，哎，好快，戏今天就杀青了。就是啊，我们该怎么庆祝呢？不如我们要洛川出去大吃一顿。要去我们自己去，找他干什么？你们还在吵啊？吵？告诉你，我才懒得跟他吵呢。明明是他无理取闹，还不肯认错。他不开口道歉，我才懒得跟他说话呢。看谁憋得住。哎，其实他说的话也没错，你是该慎选剧本，你不应该有戏就拍啊。你看看你最近接的那么多电影，然后呢，有些啊连故事你都不知道，你觉得这样子好吗？可是定金我看到了。你怎么可以因为钱就没有自己的原则呢？还说你是不是我的朋友啊？怎么一点都不理解我呢？你明明知道我这样做是为了打开国外市场，要是有一天我接洛川戏的话，可以因为我好好拼了。加上现在变奏的事情资金根本就没有落实，我要是不拍戏的话怎么筹备资金呢？啊，你要自己投资拍戏？那你说呢？像洛川这样的脾气，有哪个老板愿意投资？我觉得这也是唯一的一个办法了。只有我们自己有钱以后啊，他才能全神贯注地投入拍戏，你说呢？那倒是。小熊，我要恭喜你啊，要迈向国际了。什么意思啊？好莱坞大老板到上海找演员，厂里极力推荐了你，他们也同意，要你去谈谈呢。真的？那还假得了？人家都在厂办等着你呢，赶紧去吧。是吗？这是个好机会哎，我们赶快去看看。哎，好好好，哎，你别管我了，你收东西吧。红了要红了，赶紧啊！谢谢，快去快去快去，走。Hi, nice to meet you。你好，肖小姐，就用你大名。Nice to meet you。Thank you very much。原来你会讲中文呐、啊，太好了，我叫周静，你好。哎、hey, ，你好。Please sit down。小琼，坐吧。小熊啊，是这样的 ，David 先生有一部电影想邀请你演出。哦，真的？大卫先生，你们拍这部电影是拍什么样题材的？喂啊，我们打算拍两个中国大陆的女孩子在美国奋斗的故事，其中女主角为了要争取到绿卡，宁愿牺牲了自己的爱情；另一位女主角为了爱情，愿意放弃眼前的一切。他们在奋斗过程中有甘有苦，有得有失，在最后。两个女朋友，她们反目，在异乡痛苦的矛盾，徘徊，在友情与爱情之间，当中有笑声，也有泪水，非常的有趣。光听 David 先生这么简单的介绍，我已经觉得这故事啊非常有意思了，我很喜欢。你喜欢这个故事啊？那太好了。大伟先生，我想这第一女主角一定是萧琼小姐，另外一位女主角你们准备找谁啊？要是你们心目中还没有锁定任何角色的话，我很有诚意地向你推荐这位周静小姐。虽然她在国内还没有什么知名度，也没有什么代表作，可是呢，她是一个很有潜力的演员，而且跟我之间很有默契，希望你给她一次机会。 Well， 周小姐外形不错，她的身高也蛮适合的。对于萧小姐的推荐，我会认真地考虑。周静，还不谢谢大威先生。谢谢 ，Thank you。小琼啊，另外还有一件事情，大威先生想请关导演来拍这部片子。真的？之前汪厂长已经把关导演过去的一些作品给我看过了，关导演拍的戏非常细腻，尤其是感情戏的部分，我很喜欢，只是我还没有联络上他。
你要联络他？没问题，包在我身上。哦，我想关岛要是听到这个消息，一定会高兴地跳起来。那当然。这是我的名片，麻烦请关导演随时跟我联络。这半个月我都会住在这家饭店。好，没问题。Thanks。给你。哎，人家大老远从美国慕名而来，指明要找你合作，这种机会真是千载难逢哎。对呀。这些都要猜，我看不懂。哎，你摆什么臭架子啊？人家愿意跟你合作，是看得起你。人家要是看见你这个样子，早就打退堂鼓了。我又没求他跟我合作，不要就拉倒。哎，你这个人怎么会是这个样子的？哎呦，好了好了，瞧你们两个火气大的，这是件好事哎，大家应该开开心心的。我想啊，八成是城隍爷显了灵，让大家都转运了。你看，关岛啊有戏可拍，你呢又可以迈向国际市场，而我呢又有机会迈向第二女主角的位置，这不是很好吗？对呀，这么好的机会简直是从天而降，我们可不能失去啊。要不明天我们找大卫再把合约的细节谈一谈。好，然后咱们晚上再去疯狂庆祝。对呀，就这么决定了。听到没有，关洛川？我不去，这事儿与我无关。什么和你无关呢？你是导演。我不接这种戏，我不会拍，我只会拍中国人的东西，什么都不懂，竟敢说他要拍出中国人的情感，简直是笑话。哼，到时候拍的东不东西不西的，能看吗？哎，你这话，导演跟演员都是中国人嘛，当然是部中国戏啊。他不敢拍啊，是他怕脸啊丢到国外去。随你们怎么说，反正我要的东西啊，在骨子里就是中国人的东西，不是那种外黄内白的香蕉。哼，到时候拍四不像，那才把咱们中国人的脸丢光了。洛川，关岛，别理他，他那臭脾气比石头还硬。哎，琼姐，关岛到底会不会来啊？我看希望不大，每次都这样，死脾气不改。哎，大卫先生，这位是关洛川，关导演。哦，关导演，你好，你好，久仰大名。你好。啊，这位是胡导演，也是相当优秀的中国导演，他对你这部有关两个中国女孩的故事相当有兴趣。谢、嗯、谢。洛川，我希望大卫先生能跟胡导演合作，他对你这部戏比我有热情。哎，他怎么这么讲啊？还没有跟你商量吗？没有，真是。哎，我曾经在国外住过几年，对于这种在异乡的心情，我能理解，我能够把这种内心的痛苦跟挣扎完全的体现出来。大卫先生，关岛跟我一说，我现在脑子里出现了好多好多的思想。哎，我们可以好好的交换交换。大卫先生，胡导演是炙手可热的导演，很多片子都等他开拍呢。他的作品一向受到很多人的欢迎。如果不是当初你指定要跟关导演合作的话，我想我第一次就会推荐他的。哦、oh, ，really？ 那我倒想听听胡导演的意见。啊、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来来，对不起啊，我跟你说，这部戏我要准备怎么拍啊？其实像这种戏呢，胡导演我很开心说的。我明天。关导，你怎么啦？你真以为自己是圣诞老人呐、啊？这么好的机会都让给他，比起我他拍会更合适。嗯，而且你们两个也拍了他不少戏，虽然他不能把肖琼内在深度拍出来，至少他不会毁了他。如果这是肖琼迈向国际的第一部戏，交到他手里我倒放心一点。关导，谢谢谢谢，真是要谢谢你，不计前嫌还敢推荐我。关导，要是我真的能够拍了这部戏，我会感激你一辈子的。没那么严重，我只是做个顺水人情。关导，上一次在片场拍戏的事情，打灯的事情啊，我实在很对不起你。没事儿，记住别丢中国人的脸。萧琼啊，关导真是心胸宽大的人，难怪你会被他所吸引，宰相肚里能撑船，值得尊敬啊。
我看到他那张嘴脸啊，差点没吐出来。关导啊，如果真的让他拍了这部戏，到时候啊，你看他那种小人得志的嘴脸，咦，我真不敢想。你也太夸张了吧。如果他真能把那部片子拍好，扬名立万，那也是他的本事，骄傲也是应该的。你对他为什么这么有信心？自己为什么没有信心呢？我有自知之明，这类题材不是我的专长，还是少碰为妙。那你就把你的专长亮出来啊，我看那个 David 啊也很想跟你合作，不如你就自己跟他提出来，看他有没有兴趣让你发挥。说的也对，不如把变奏拿给大卫，假如他欣赏你才华的话，说不定他会让你拍变奏。我看机会不大。那个胡导演的片子我已经看过了，我对他没什么信心。关导演，我这次专程来找你，希望你能跟我擦出点火花，拍部好片，你可不可以重新考虑一下？啊，我们今天来就是谈合作的事情。关导演对你很欣赏他的片子，他很感激。嗯。他不是不愿意合作，而只是对他没有把握的戏，他不愿意拍。要是他提供题材，你感不感兴趣？哦，当然是有。拍你那部戏我不行，如果拍我这部，我敢保证一定能拍得很好。What？ 你是说要换掉整个企划？那要花多久的时间呢？这才是你们捡到便宜的地方。这部戏啊，关导早就完成了，只要你一点头，马上就可以筹拍了，既省时又方便。对呀，关导演在这部戏上花了很长的时间，他各方面想的都很周到，我想不会给你们带来很多的麻烦。只要你点头，三个星期啊，就一定能够开镜的。Well， 既然关导演大力推荐，我会仔细考虑。这真的是一部好戏，不拍可惜。现在几点了？都十点多了。我一划分进表就忘了时间了。我早就猜到了，打电话也没人接，又不在我家里。要是没有工作的话，不会这样的。我要是没猜错，你今天晚饭没吃是不是啊？其实我连中饭都没吃。我说嘛，哎，我给你买了点三明治，我去给你热一热啊。来，快来吃吧，快来。哎，这一招保证管用，屡试不爽。你呀，好好吃吃。自从我拜过以后，我总觉得我们命啊特别的好。你看，失去了一次机会，结果又来了一次。迷信，上次已经有了前车之鉴，可得小心别再上当了。我想不会吧，这一次能跟大卫他们合作，那么这片子就能成为国际大片，你呢，你就成为国际大导演。要是变奏能得到全球的好评的话，那就有很多很多的记者来采访你。哎，请问关大导演，你最大的希望是什么？好了，别逗了。哎，不行，我是记者，你要回答我。我不帮你练习的话，你会紧张的。来，关大导演，关大导演，你最大的希望是什么？我希望以后能让你过更好的生活，不要再那么累了。
为何你来了又走远，让美梦变成谎言。没想到你如此的善变，没想到你会说再见，留下的每一句誓言不会再实现。就让我留在梦里面，还比较容易相见。留在梦里面，还能多爱你一些。就让我留在梦里面，多看你一眼。让我留在梦里面，把你留在身边。就让我留在梦里面，还比较容易相见。留在梦里面，还能多爱你一些。就让我留在梦里面，看你一眼。就让我留在梦里面，把你留在身边。